和老头孙女办完婚礼，结果回到家就被绿了。大叔，你怎么在这？哎，我是过来人，我懂。真的？啊？醒来呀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还想问你呢，润成是谁啊？哦吼，狗来的。狗？啊？你怎么还骂人呢？润成是我养的狗啊，从小跟我一起长大，2年在生病走了。我怎么还有点心疼他呀？哎，脱衣服了。我手放开，你不准叫。好。哎哎哎呀，你是狗吧？哎呀，你出去，我要换衣服。我们都是夫妻了，干嘛这么见外啊？那我起来了。起啊！得，我出去，算我怕你了。我太难了。怎么样，好喝吗？你做的。你觉得呢？还不错啊，蛮好喝的。那肯定啊，外卖肯定好喝。好笑吗？那个。我怎么右手这么痛啊？你昨晚是不是打我？大姐，你不打我就不错了，肯定是你昨晚撞到了呀。是吗？来，算了，我帮你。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。陈妹，你没看见？我出门了。